这样的，我就跟你讲了这个尺码的。哇，夏天的感觉。怎么这是？这什么情况？这怎么了？应该是总闸跳了。总闸总闸在哪儿呢？在大楼外面。这怎么搞的这？沈总，这一断电可影响销量了、啊，怎么办啊？好事多磨呀。 哎，他们怎么都掉线了？停电呢？这，电断的也太巧了、啊。是紧急情况，大家都先不要着急，西西会跟团队一起处理停电的问题啊打打打打打打。哎呦，你先去电工工事。嗯、哎，你们别说，你们去电工室接着。别着急，现在公司里特别黑。谢谢。大家先不要着急啊。谢谢，谢谢。 吓死我！了，吓我一大跳！啊,啊，不是，怎么回事啊？怎么突然停电了、啊？我也不知道。你去中控室跟大家一起播，告诉他们不要慌，好不好？嗯嗯、那你呢？我去看看电闸。电闸？不是你自己小心点啊！好好，快去快去啊,啊！啊啊、小心点、啊。各位宝宝们，现在我们公司已经一片漆黑了，真的是出现了紧急情况。队长，出火了！报火警没有？啊啊啊、不行不行，你别报我干嘛、啊？报警了，一会儿就到。 灭火器呢？灭火器呢？灭！这这这这这这！这是锁我来我来我来！我来！哈哈。 先给粉丝说现在的情况，然后让粉丝不要走，留住粉丝。然后外围的工作人员用你们的手机灯打光，给各个播主保证他们的直播，明白吗？沈叔，吴总，我先去看看段安那边什么情况了。去，快去吧。 高了警戒，名目有理。哎，西西直播间的人气突然好高。等一<我>等啊，郭总，怎么过？陈总，陈总，你们看，着火了！天，着火了！快看快看，他在直播段总救火。了抢救人员已经拿着那个灭火器，车上开始贴着喊增，狂奔！哦，灭火器吗？那个西西小心！我们现在用手机拍苏苏的手机，啊，转播西西直播，快！这样，这可好。 电到的保险丝断了，找保险丝去。保险丝断了，安保室有。保险第一次赶上停电的直播，生死时速，主播加油。宝宝们，先不要着急。快，我们现在往保安室走。保安室，保安室。我们现在进入到保安。 是不是我们现在工作人员，有了那是我们的钱总，哎哎,哎，我直播人数上来了啊，已经六点九二万人了，你看，看涨得很快啊，我们马上就要追上营了。啊啊啊！高总，来来来来,来，我们已经拿到了保险丝，现场还有灭火器的味道。我来，我来，等一下。钳子，钳子，钳子，正在换保险丝，行不行啊？ 这个是我们公司非常专业的工作人员，正在，对对对，正在配合。正在换保险是，我们公司非常专业的人员正在配合维修人员。这就是保险丝挂的吗？弄得真跟着火大火似的。哥，他们这人气还上去了，你看。 钱给我啊！钱给你，钱给你。我们的专业的维修人员，嗯、好了，今天到了最关键的时刻。哎<来>，来电了，来电了！来电了哎，你们快回去直播！哎、啊，啊、走了，走了，等等啊！宝宝们，现在可以继续直播了。哎 都不理我，<laughs> 那个特别感谢宝宝们今天一起陪我们见证了这么伟大的时刻。现在家物修好了，继续给我们的直播间开始我们的直播。